大家好，我是 Peter，今天要来开箱一个 Fisher Price 的安抚睡眠小水獭，它长这样子。这一款的话，号称是可以模仿类似人的呼吸声，然后还会放出小音乐，所以小朋友在旁边看着它，会以为旁边有个人在跟它睡，所以睡起来会特别的安心。那我们来开看看吧。好了，那它长得蛮可爱的。哦，所以它按中间这个，它就会有呼吸跟心跳声。然后呢，它背后还有几个开关，这里，那我们试一下。这个的话就可以单纯发出心跳声。然后这个是单纯发出音乐的模式。然后这个的话是肚子会隆起的模式。好，然后最后它有一个发出灯光，因为有一点点亮，所以看得不是很清楚。好，那以上就是这一只小水獭的功能啦。这个蛮期待我的女儿用到它会是怎样子的反应呢？